来哈，你来听你的乙瓜是不是出现这种声音？咱们不用水这种干刮的时候，你发现没有声音？你猜哈，如果你的车出现这种问题，你去 4S 店维修，他敢收你多少钱？他会告诉你说哈，我们这个乙瓜胶条坏了，得换咱们这个哈胶条100多块钱，然后哈咱们的这个乙瓜臂也坏了，需要哈更换或维修，也是100多块钱。一顿操作下来哈，少说200块。那么今天哈，我教你一下，自己在家动手就能维修，避免哈刮花出现咱们这种声音。维修我们的这个乙瓜哈，首先要知道把我们的这个乙瓜胶条给它立起来。很多人不知道怎么立哈，你看我们这样抬，我们的这里哈是很容易受伤的。教你一招哈，也是立起来很简单。记住这样操作哈，我们的脚不用踩我们的刹车，打开电源，然后关闭电源，打开乙刷，怎么样？我们的乙刷是不是就立起来了？那么立起来以后哈，我们就看重点来了哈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看。把我们的乙瓜胶条拿起来哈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然后哈，我们给它捏紧，把它捏下去，然后哈往上一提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的乙瓜胶条就取下来了。这里哈，我们要注意，重点来了哈，我们放下来的时候哈，一定要轻，防止哈咱们的这个打坏我们的这个挡风玻璃。我们两边的这个乙瓜胶条啊，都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取出来，卡扣一按哈，轻轻的放下来。一定哈搭在我们的玻璃上哈，一定要轻。那么第二个重点来了哈，先检查我们的这个乙瓜胶条是否平整。来，怎么检查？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我们把我们这个乙瓜胶条放在我们的这个玻璃上，对不对？你看这里哈能压住我们的纸，那么说明哈我们的这左边的这一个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。那么右侧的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右侧的是这边是不是已经挨到上面了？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对不对？这边哈它已经挨了，但是这里还有一个缝隙，能看到吗？这个就说明哈我们的这个乙瓜胶条歪了，对不对？乙瓜胶条歪了，所以我们要给它修着，让两个都平在我们的这个玻璃上。这里不平哈，我们只要找我们的这个工具来哈，想办法是不是给它哈拧一下，对不对？给它拧平，看到没有？两侧哈都已经落地以后，那么我们的这个哈也就修好了。大家哈一定要用一点力，大家看一下，两边都能挨到我们的这个玻璃就 OK。安装乙瓜胶条时哈，我们也是一样的操作，先给它卡进去，然后哈再按，听到咔的一声哈也就 OK 了。那么注意哈，一定要轻拿轻放，对不对？然后哈也是同样的，是不是放在这里，来到这里哈捏一下。听到哈咔的一声哈 ，OK， 两侧哈都搞好了。那这个时候啊，我们的乙瓜胶条也就修好了。我们来听一下声音哈，来，是不是无声的，不会响？哪怕我没有用水哈，大家可以看我是干刮，对不对？它也不伤我们的这个，也没有咱们的这种噪音，也没有刚才非常大的那声音。我这个哈，如果这个小技巧对你有用，帮你省了一笔钱。那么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、分享一波。